你好吗？别带我回家，我喝醉了。我真的爱你。怎么样？漂亮。看看哪一句好听，我试一下。哇，看看这个蒂芙尼钻石的早餐。嘿，我们想在蒂芙尼买早餐。今天是我的女朋友是生日，这个是多少钱吗？为什么你不告诉我你爱我吗？你知道我爱你了，为什么你不告诉我你爱我吗？我不想告诉你，我太害怕了。你想我走了，我走了。我告诉你，如果我走了，你来一个人，这个是好吗？等等，我爱你，亲爱的。